放个花。大家好啊，一周没见。上周不是做了这个直播，就是9岁的小女孩应该怎么练可以防身，可以强身健体。之后看到这个家长又在下面回复了，说他为什么想学呢？就一个确实觉得，女孩啊，在国内她有这种需求；另一方面呢，她其实自己也想学，可是呢又顾虑说自己已经40多岁了，现在学是不是有点晚呢？我在下面也加了一个回复放在评论区了，就是其实40岁你学功夫啊一点都不晚的。历史上包括近现代有很多人也是30、40岁他才开始学，然后最后也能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状态。不管是从养生健康这个角度，还是说从技击啊，从这种防身自卫的角度，都是可以达到一定的水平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上一期上周的那个直播里面我也说过了，就是传统的内家拳的练法，它也是就是希望这个人他已经身体彻底发育完全，身体结构已经定型，然后其次呢就是心智三观要完全成熟，这样他才可以练一些就是比较高深一些的武学吧。当然这个传统武术啊，或者说全世界的格斗术都是这样，它其实是分类非常清晰的，就是用途不一样，适应的场景、适应的环境，假想敌还有它的这种格斗思维都是不一样的。总体来说呢，就传统的中国武术绝大多数是属于这种防守反击型的，就是先让自己处于这种不败之地，就是避免损伤，以最小的这种损伤保全自己，同时击倒或者制服对方。所以他的一些这种格斗思维啊，还是先保全自己为主。那这个呢，就是需要你不是说光练这个反应，光练肌肉，或者是光练这种打法就能练出来，它是需要你动脑子的。就是我们也能够看到很多比赛当中，并不一定是说这个肌肉块头大呀，或者说是年轻的运动员，他就一定能得这个把这个相对看起来弱一点的这个就打赢他，就稳吃他。很多时候是还是要看这种格斗的经验呀，或者我看评论区里也有一个朋友讲，就是说要有这种格斗意识。格斗意识这个东西呢，有的时候有点玄学的感觉，就是这个东西有的时候不是说你练得出来的，有的时候是天生的，但是后天训练呢也能练得出来。一会儿我简单讲一讲吧。它其实是有点像什么呢？有点像一种天赋。传统的说法就是说这个可能跟前世有关系啊，就是前世它可能是这种兽王，或者说是这种肉食动物，它可能这种格斗的意识、攻击的意识就会比较强。你好啊，今天赶上直播了。这个就是直播不定期，所以就不太容易赶上。现在大概定的就是246，我会发这个之前视频的这种切片的短视频，然后135的话有时间我就放录播的视频或者直播。直播的话现在基本上定到5点或者5点半这个时间吧，就是我工作一天下班的这个点儿，然后直播完我就回家吃饭了。讲到说这40岁以后，你如果是开始发心说我要练一门拳术，或者说我要做一个运动，能对人有多大的改变？现在其实很多医学的研究，包括我们看一些社会新闻，都是能看到这个是可以让人翻天覆地发生变化的。经常能看到那种新闻说以前从来不运动，然后退休了想起来运动，然后拿了这种健美冠军啊，然后拿了某某比赛的冠军啊，参加马拉松得冠啊，然后突破纪录啊，这种新闻很多的。然后我自己出现这个意识呢，是大概10年前，2015年左右吧。我当时休息
是去云南的丽江度假，在一个民宿里面，那个民宿是老狼和他的朋友，就是唱《同桌的你》那个老狼，还有他的朋友开的，叫哲理，在丽江那个半山上一个村庄里面，后院就是高尔夫球场。然后我在这儿住的时候呢，就是碰到一位老先生，这个老先生我们叫刘老师吧，他特别有意思一个人。我就是住在那儿民宿里边没事嘛，然后早上起来吃完饭，我就在院子里边就打拳就锻炼。然后他看到他就问，你说哎你练的这是什么呀？就是我们是不认识的，就是第一次见。然后他说你练的什么呀？然后我就说我练的什么。然后他就说哎你练的这个跟我们这个风筝冲浪这个动作很像啊。然后我说哎风筝冲浪是什么运动啊？你们玩的这么新潮吗？然后我就跟这刘老师就聊起来了，聊起来以后就让我大吃一惊。这个因为我看着他的年龄啊，我一开始判断他可能比我大10岁，就是可能40多不到50这个样子，因为他脸上皱纹很多，但是呢这个身上这个肌肉块啊，整个人的这个体型体态看起来就跟年轻小伙子一样。结果一聊天才知道，人家都已经退休很久了，就已经60多快70了，但是他身体状态特别好。哎，我说您是怎么保持这个身体状态这么好的呢？身体这么健康？然后他一说我就完全颠覆我当时的这种观念了。他是山东烟台本地人啊，从小就在烟台长大，后来就在烟台的一个国企工厂里面工作了一辈子，就是退休了嘛。退休的时候呢，他说一身的病，全身上下颈椎腰椎这些三高，高血压高血糖高血脂，然后各种胃病啊什么乱七八糟的病很多，但是没做过手术，就都是一些内科杂病吧。人呀也特别弱的那种，就是说3天2头往医院跑。后来退休了嘛，退休了他就说我得换种活法。家里孩子说您退休了能不能帮着带着孩子呀？他说不行，我觉得我这身体太差了，活不了多少年了，我得享受人生。怎么享受人生呢？他说我是烟台人，但是我就没玩过冲浪，所以我得学这个去。然后就在烟台的这个海滩边上找人就开始学冲浪。学着呢，学着越学越有兴趣。但是冲浪啊，大家没玩过可能不知道，就冲浪这个东西在国内可能还是消费挺高的，属于。然后他就觉得这个工薪阶层他这个有点吃不消，然后他就开始说，那我能不能教别人冲浪呢？然后他就开始一边教别人冲浪，一边自己玩。后来就水平越来越高，越来越高。然后大概玩了几年之后，身上的病就全都没了，身体状态越来越好。而且就是做这个就风筝冲浪这个运动的教练，可能在国内就做的已经很有名了。好多去学这个都是年轻人啊，但是一看到他这状态，看别的教练都是年轻人，就觉得没什么，就是很正常那种状态。但一看这，满脸皱纹，然后身体肌肉块这么大，然后线条这么好，然后冲浪还冲得这么好，就这肯定这教练经验丰富。但其实他没冲几年，可是确实是玩的挺好的。就让好多年轻的小姑娘就特别喜欢找他当教练，然后他当了教练以后呢，就能靠这个收入还是不错的，每年基本上就跟着这个季风，夏天的时候就在北方海边，然后冬天的时候就来南方海边，实在是没风了就开始爬山。他去丽江就是去登山的，我们就这么认识的。然后我就想，哎呀，这个太经典了，这种就是和传统说的什么，你年轻的时候你把这个运动神经元训练出来了，然后你一段时间不练了，或者几十年不练了，你再重新开始练，它这个恢复还不一样。他等于是从来没练过，真的就是家里面也没有做运动的这种人，然后退休以后开始运动，他还能激活这些运动神经元，还能让他的肌肉增长。那现在的很多研究也证明，就是人体的这个组织不会衰老的，就是你的肌肉。你的肌肉只要训练，只要锻炼，它可以一直增长，不管你多大年龄。
然后你的神经反应也是这样的，并不是说我年龄大了，我的神经反应、我的协调性、平衡性就一定是越来越差的，而是你只要专门去练，你就能够提高，就能够改善。这是讲的这个刘老师的，哎呀，那个哲理这个民宿还是挺好的，我就挺喜欢那个地方，而且那次去还碰上柴静他们一家了，就挺巧的吧。当时我是先住进去嘛，然后柴静他们等于是把那个包下来了，但是我已经住在那儿了嘛，就也没赶我，就一块儿吃饭聊天啊，然后他们一家人都挺不错的，很有礼貌。而且他先生还跟我请教这什么健康方面的问题啊，还有一些锻炼的，这个我觉得他们这个素质都是很高的人。现在好像柴静也开油管频道了，全家应该是住在西班牙吧，都挺不错的。这个是讲的刘老师的故事，然后讲到这个上期那个有一个网友在下面评论说我讲的这个不算霸凌，然后列举了一些其他的，我就给他回复了。其实是我上次这个直播呀还不够拿性，没好意思说，就说起来有点难堪吧。就是以前做了好多荒唐的事儿，当时就把同学都有打这个骨折呀、打脱位。就为什么后来学骨科呢？就是当时你把人打伤了，不是说光赔钱、光赔礼道歉就行的，你得带人去看病嘛。然后当时我们就带着去医院，然后去医院，然后后来又找人说，医院其实我们当地是属于是国企嘛，国企的下属医院，它其实还是偏西医为主。然后那大夫都认识嘛，因为就是都在大院里都认识，然后就说你去别在我这治了，你去那个我们的家属院有一个老大夫退休了，然后他会这个正骨，然后我们就带着去那个敲那老先生家门去，就是完全没有预约，当时就没这概念，然后说那能治怎么多少钱呢？当时好像收30块钱还是50块钱，反正很便宜。比医院肯定贵了，医院基本上当时不用花什么钱的，然后就说当时就能治，然后我就跟着去了吧。去了，我当时想，我说这是不是得做手术还是怎么？当时还心里挺慌的，就是老先生真的就是，真的是以秒计，很快就复位，复位上之后，然后缠一个夹板，就什么事没有了。然后我就觉得，哎，这东西挺神奇的。然后后来我不说过了吗？就是我们那个邻居，他那是有点胃出血了，就没事就吐血，然后我就陪着去。还是那老先生，这次就扎的针灸，我现在还记着，他扎的就是内关穴，还有中脘，大概就扎了几次，就真的是就好了。当时那同学就天天吐血，吐的那个牙龈全是那个血，一张嘴就是牙龈全是红的，哎，可吓人了。但反正真的扎针就挺好的，因为我当时就觉着很神奇，这确实是没接触过啊。后来也跟这个学中医有点姻缘吧。所以我觉得，就是你要是太小年纪啊，你学这个拳术啊，学格斗，你跟同学一有冲突啊，就特别容易出问题。包括一会儿我今天准备是先简单讲一讲，然后示范一些这种用棒铃站桩的一些基本动作。它这个在棒铃里面叫棒铃预备式。但是我们用站桩的这个思路呢，你去训练，它就也有站桩的效果，然后也对身体的平衡啊，对身体的稳定下盘，都是有很好的锻炼效果的。另外一个呢，我准备教一个，也不是教吧，就是演示一下这个叫手托羁绊。这个动作呢是，练身体协调性的，但是呢，它其实是一个简化的一个摆拳。这个练完了，有的人分人啊，就是有的人他练1个多月以后就能实战了。之前有认识的，就是小伙子上学呢，这个暑假练了1个暑假，再回学校跟人一起冲突，一拳就把人打休克了。这个
就是挺危险的。大家学完以后慎重出手，就是你学了以后呢，就是强身健体为主，不是说为了把别人打伤什么的。就是你在这个法治环境下呢，就是打输了你就去医院，打赢了你就得去法院了。所以呢，安全第一。就是杭州这个陈鹤岗陈老师这个无限制就讲得很好了。你学这个之前，一定先学学法律，就是先保护好自己，然后保证自己的安全。不光是说我面对冲突的时候安全，还有一个你冲突结束之后，你从法律层面、从社会层面怎么保持一个自己的安全，不要说是因为这个冲突啊，就让自己这个付出太大的代价。今天就是准备讲这2个动作。还是说刚才说的这个，你看刘老师这个例子，就是说，跟年龄没关系。然后从传统的这种训练来讲，也是好多以前是练外家拳，或者说是练其他的东西，或者是没练过，他从30、40岁开始练，有的也有成名家的。你像我在北京原来治过另外一个刘老师啊，这个刘老师是自己有企业老板，他是经历也挺传奇的。他是北京的一支戳脚翻子的传人，非常能打。年轻的时候啊，他就借着出差的机会，基本上全国各个省都跑遍了。就是听说哪有拳馆，哪有这种比较能打的人，就去跟人去踢馆去，也不能说踢馆吧，就是请教一下。然后包括他跟我讲，他印象深刻的有一次，他去少林寺，就是少林寺的电影不火了吗？然后他年轻啊，就跑少林寺去了。结果去了以后可失望了，他说：“哎呀，什么少林寺就是断垣残壁，一片废墟，就没几个和尚。”然后就回来了。回来之后呢，又不死心啊，冯博士啊，您好，时差原因只能回头看录播了啊，谢谢啊，冯博士是在日本是吧？那肯定是时差有问题，没事，回头看录播就行啊。这个回头可能前面聊天这个看不看无所谓，就是后面那个动作演示大家可以跟着练一练啊。然后他第2次呢，又过了几年，他又有机会又去少林寺了，而且好像这个少林寺就恢复点了，可能就是受电影影响啊，那个寺庙又重新建起来。建起来之后，他就找这少林寺僧人，你说我是什么这个戳脚翻子的传人，谁是我的老师？然后我现在练了，想这个印证一下武学，因为戳脚翻子啊，它等于是从传说呀，也是从少林寺传出来，然后到民间以后慢慢演变成的一支，后来在这个沧州一带比较流行吧。结果去了以后呢，这个少林寺的和尚就说：“我们这儿没有人练武。”你要找的话，你去下边有那种武术学校，你去那边吧。然后他就不信，他就死缠烂打，死缠烂打，把当时这个主持吧，就给烦的不行，就缠了好几天。最后说实在是打他不了了，就说那你我给你找一个我们这儿真正练武的一个武僧，但是呢，他是这种修行人，他是不太在社会上活动的，所以你答应就是出去以后别乱说，别给我们找麻烦就行。然后给他带到后院一个偏殿，然后他说等了得有快1个小时，然后从后院就来了一个当时是中年的一个僧人，个子不高，但是他一看那个僧人那个架势啊，就觉得自己肯定打不过，就后来切磋了一下，也确实是打不过。然后就简单聊一聊，就是他们是有一部分僧人是等于是在后山另外一个单独的一个院里边，就是不太参与社会活动的。这是他的经历。然后他不是靠打这个在社会上，他就是社会上好多人都不知道他会武术，但是他的好多师兄啊，在北京这种武术圈都是挺有名的，就不说了啊。他出名的其实是他的一个学生比较出名，他的一个学生呢，就是
特别能打，在这种正式的散打比赛里面也得过名次。但是当时就是社会比较乱嘛，就开始自己就比较能打，然后就开始混社会。混社会呢，就算是这种怎么红棍吧。结果让人设计，就是在一小胡同里边就拿车撞死了，所以他就特别伤心。后来就李连杰，你知道李连杰啊？李连杰也是上海体校的，他那都是比较晚的了。我说这个刘老师现在可能都快80了。那个李连杰拍电影的时候应该是20出头，不是一代人啊。他去少林寺那时候就是和这个电影里面完全不一样的。后来他就不太愿意教这些东西了。他那时候想让我学，我当时想法还是说治病挣钱，没有心思往这方面发展。后来也想想，就是他说这些经历，你老跟人起冲突啊，就怕有不好的因果，就也没太学。现在可能他这个也没找到传人吧。李连杰返老还童，他那个算不上返老还童，他其实一直状态不错。好多新闻是把他过去那个做膝盖手术那时候状态，还有他甲状腺发作的时候那个状态，当做他就是后来就把那时间弄反了。他其实整体的状态还是不错的，没有那些什么阴谋论那么夸张，属于正常的反应吧。后来他甲状腺做完手术以后，状态就没事了。你要对甲状腺疾病比较熟，其实都能理解。他那个发作的时候，就是会出现那种很苍老、很就好像有那种状态很差的那种状态。但是他那个通过药物也好，通过手术也好，他这个甲状腺的症状一旦控制好的话，就是状态可以就是完全判若两人。这个在好多女性患者里边更明显。就是我原来说过嘛，就是我那同事，潘潘，他们家就是专门治甲状腺的嘛。那时候他们家全是甲状腺的病人过来，所以你有时候你看的真的是这个病人今天来，你感觉这个人都60、70了，然后他吃一段时间药，调理一段时间，调理个几个月，再一过来，你看就又变成30、40岁的状态，就是跟他这个内分泌的疾病的特点有关系，并不是说传闻的那些。现在没有什么技术能达到返老还童。你要真有这种技术的话，那个川普怎么不用呢？对吧？那有权有势的人比李连杰多了，他能算什么呢？真有这种技术？哎呦，甲状腺这个就比较复杂了。感兴趣的话，回头咱们可以专门做一个视频，或者再做一期直播吧。不是那么简单的。但是我跟你说，北京的话，原来是发病率不高，但是从90年代以后，发病率就变得特别高了。它跟这个经济的变化，还有饮食结构的变化有很大的关系，跟生活方式有很大的关系。你有兴趣可以看一下我说的这个潘大夫他的一些社交媒体，他好像开了一个小红书，叫青山潘大夫吧，还是叫什么？我也忘了，回头我找找发到这个评论里面。感兴趣可以看一下，他是在做这种甲状腺方面的科普的，更专业，比我专业多了，在甲状腺这边。然后我还是说回来，这个刘老师呢，他其实就是可以状态就维持得很好。他等于是从10几岁、20几岁开始练到20出头的时候就已经很能打了。但是他好多师兄弟到一定年龄之后就转学形意，转学太极，转学八卦，就是转这个内家拳。
这样呢，他的状态就可以维持的一直很好。内家外家其实是很后期的说法，就是外家拳它也有类似于内家拳的这种晋级的练法。就不是说分界那么清楚的，包括有些外家拳，他练好以后，他也是很长寿，而且可以让这个身体状态一直维持的状态都很好的。所以大家不要太上这个媒体的这个宣传的这种就是影视剧的这个，它其实好多导演编剧啊都是没有这些常识的，所以就乱编的。问怎么唤醒对前世的记忆，找出前世是谁？哎呀，这个就是没什么意义嘛。我之前不是做了这个视频嘛，就是前世这我整个准备做呢，就是前世这个其实有很多的方法，但是你找出来之后呢，你不太容易确定，就是因为实际上是一个前世有可能会转世到多个人身上。然后多个人呢，也可能同时转世到一个人身上，就是你自己，我们现世这一个人，他可能是多个多世的人啊或生物啊，然后包括如果从佛教概念来讲，就不光是生物，就是任何物质，宇宙中所有的物质都是在不断轮回的，石头也会轮回，植物也会轮回。然后你的这一世呢，它其实是无数的因缘，无数世的这种前世组合，然后体现出来成为这一世的。所以你要找哪一个前世呢？就是你要找你当石头的那一世，还是找你当国王的那一世，还是找你要这个比较凄惨的这一世呢？就是意义不是太大，就是还是说我们过好这个现世，然后前世呢，就是你就可以当做一个我上个月的记忆，或者说我10年前的一个记忆，一件经历就可以了。大部分人前世对现世的影响没那么大，因为三魂七魄拆分太多，跟别人的部分混起来了。这是两个概念。你说的是三魂七魄是道教的概念，它和佛教的这个概念还不一样。然后道教的这个原始的道教是没有转世轮回这个说法的。以前原始的道教它是就是世人是生活在这个阳间，然后人死了之后他是生活在这个阴间或者是在黄泉的，这个有点像基督教或者天主教的概念。反而是古希腊它是轮回是有点接近这个佛教的这个概念的。这个说起来就话题就太长了，我们今天就不讲这么多了，说了半个小时还没说到重点呢。讲到这个刘老师，就是说这个内家拳和外家拳其实分界没那么多，但是它的核心训练是差不多的。然后你作为成年人呢，好多人你怎么练这个格斗意识呢？其实东亚人大多数或者说至少一半以上的人吧，应该都有这个所谓的这个战士基因，或者也叫赌神基因，也有叫猎人基因的。就是你情绪一上来，你身上激素就会突然爆发式分泌，然后你的痛觉会下降，然后你的这种攻击欲望就会变强。这个就是很多人所说的这个格斗意识。这个如果是年轻的小伙子，就比如15、16、17、18或者20出头的这个小伙子，这个有的人是不需要练的，就是你实际去跟人打一架就能出得来。但是也有的人呢，就是你怎么练都练不出来，尤其是说你光练套路，比如传统武术的套路也好，还有现在这种所谓的健身房拳击，就是教练给你拿好把，先打左边，再打右边，下边踢一腿，就这种给你喂招的，这种是练不出来的。还在问问题。
虽然我风华正茂，但我时不时会对死后湮灭很恐惧。确定是有转世存在吗？有这种情况，小时候激动的时候状态特别多，把同龄人举起来扔到树上。就是确实是有转世，转世轮回是一个客观的规律，但是呢，转世你的后世跟你的现世呢关系不是太大，是有影响，它有因果的关系。你要恐惧，你要先想清楚你恐惧的是什么。如果是你恐惧的是未知，那其实没有必要的。你其实就是一个确定性的答案嘛。好怕失控，我们就是说这种，你如果是科学训练的话，就不会失控的，就是怕的是那种就是纯打野架出来的。你看我们原来说的这个，有的这个同学就真的就是打架之后，他有一种上瘾的感觉，就是这种叫什么战士基因吧。我们那同学这就是真的有这种，有的就是一个突然巧合的机会。我记得我大概是初二的时候吧，当时有一个校外的一个社会青年，然后跑到我们班的教室，我们班当时应该是在2楼，然后他等于是从大门绕到小门，又从后边这个操场绕进来到2楼，然后在我们这个班级第1排的一个男生，就个子不高的一个男生，上来直接拿把刀架脖子这儿。然后就很激动的就说啊，你为什么打我呀？什么就开始就说胡话了，就是满身酒气。啊，后来我们当然知道，就是他其实是让我们同年级另外一个同学在后边拍了就是在外边社会外边那拍了一板砖开瓢了，然后过来报仇来了。结果他认错人了，把我们班那同学当成打他那个人了。就这个时候啊，就是你就和我们上次说的，就是你突然在社会上碰到这种冲突的时候，你应该怎么处理？第一步一定是冷静，你千万别慌。好多人就是一碰到这种冲突，自己先慌了。就是战士基因就是2种，一种就是你战斗，就是肾上腺素一出来，力量变大，也不怕疼了，不考虑后果了，就直接上来就干了。还有一种就是逃跑，就是直接就跟那就吓尿了，就是什么手脚就麻起来，就是什么反应都没有了，这种就比较可怕。然后这个时候呢，当时呢就是我正好就是在这旁边，然后我和我们另外几个同学就赶紧，就是第一个就说冷静冷静，然后就转移他注意力嘛，转移注意力。然后我们就是当时是也没想着说夺他刀，你空手夺刀肯定不可能，就是说怎么着给他弄到一个死角，然后看看找机会给他制服。结果我们就转移注意力，这时候正好学校那保安上来了，保安上来那还挺聪明的，我们学校那保安都是武警退役的，我们那校长比较有钱嘛，然后请的都是挺厉害的，应该都是侦察兵。然后给我们就打手势，我们就继续拿话就跟他转移注意力，然后上来武警就一下就给他摔倒制服了，然后同学也没受伤。有很多时候都是大家要训练的，并不是说我要怎么这个压着对方打，或者说我怎么一定是只能赢不能输，或者说我就是要无伤，这个是非常难的。就是你到社会上的时候，第一个就是自己先镇定，第二个就是客观判断一下敌我实力，然后怎么以最小的代价来获得最大的这个生存权。和就是我记得有一集老王也说嘛，就是说他学这个射击，然后喂靶子，对这个枪的熟悉，所以他就不担心说碰到这种枪击案怎么办呀？就是因为你实际上你在面对这种突发情况的时候，这个袭击的人他也是突发情况，他并不是说我训练过无数次，然后冷静的判断，谁会对我有冲突啊？谁会过来
攻击我呀，他其实可能比你还慌呢。所以那个老王就说嘛，就说我其实我，他说呀，他说他就是有把握，说我怎么用这种非致命的部位，哪怕我受一枪，我一把把他这个安全锁弄掉，他这个枪就不会继续攻击了，然后其他人就有机会上去制服了。这个是这样的，就是对方不管是拿着枪，还是拿着刀，还是拿着其他的武器，就是你有准备的时候，有预案的时候，你就不会太慌。你不慌，你镇定的时候，其实就有很多种选择的方案的。那我们作为这个成年人呢，你要说像传统的这种外家拳这样，先练单操，然后再练这种单式的这种套路，然后再练这种对打的套路，然后两个人在喂招，然后一步一步的练，这样是比较好，但是这个学习曲线就比较高了，你就需要花很多的时间精力，然后你得有陪练，还得有这个比较明白的老师教你，这个就难度有点高。那怎么办呢？就是我这儿讲一个比较简单速成的办法。这个速成的办法其实是以前传统武术里面它是分高中低嘛，就是你像有些拳法它是比较上层社会的这个人练的，所以他就要赋予它文化属性啊，怎么打起来好看呀，怎么这个能说出来我每一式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呀？啊，有几个变手啊，这个就是文化上的东西。但是实际上武术本来没有那么复杂，就是那一代宗师里面说的，就是一横一竖，这个站着的就是赢了啊，躺下就输了。然后还有一种呢，就是中间阶层，就是实用性的，就是你比如说过去做保镖，做这个镖师，做看家护院的，还有这种军人，他们学的其实是就是更实用的一些。然后还有更下一层的，就是比如混码头、混社会，就是底层的这种，就纯实用的。纯实用的这种呢，就是咱们不是说现在的这种啊，咱们就说风格就是类似，比如这个杭州的陈老师这种，他这种就是纯攻击为目的的，然后不是有太多顾虑。还有就是像比如山东的这个二林子这种击击法的，就是扇大巴掌，他这个就是比较危险，他就是过去比较直接的这种底层的江湖人士学的东西吧，就非常速成，基本上你练个几个月，你出去打一般没练过的人，你就非常有优势了。当然，可能跟职业的、跟你这种跨级别的，这还是没法打。披挂掌现在还有实战价值吗？有真正的传承存在吗？会不会变成单纯的体育套路了？就是所有的传统武术都经过苏联式的改革，都已经变成体育项目，变成一种表演的体操项目了。但是呢，你去挖掘呢，是可以有这种它背后的训练逻辑，然后你把它实用的部分，把你对身体健康有用处的地方你去练，对你的身体健康、对养生、对你的防守自卫都是有实用价值，就是看你怎么练。要说我练出来就是为了表演，那比如你看现在好多网上就是让特别小的2、3岁、3、4岁的小孩、小男孩、小女孩穿着那个丝绸的太极服啊，就开始打太极拳，确实可以打得很好看啊，你就变成一种表演嘛。你说是武术也行，你说是舞蹈也行。甚至我们这温哥华这儿还有一个挺有名的老师啊，我名字我就不说了，起名就是别说名字了啊，就是看国内的某个考古博物馆，然后看这个文物的时候，突发灵感，然后创编了一套太极拳，非常优美，打起来很大气，很舒展，但是就是没有实用性，就是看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身边有学习巴西柔术的机会，那很好啊，可以学一学。但是这个巴西柔术啊，
有一个缺点，那个也有网友在我上期的直播里面评论说了嘛，就他很重视地面技，但是你光学地面技呢，就是他会有一种错觉，就是好多学巴西柔术啊，学到一定程度，不是说学得好了，就是没学好的人，他就是上来呢，他就先躺下。但是实际上在街头呢，如果你不管这个场合，别人一起冲突，你先躺地上，其实你就输一半了。就是巴西柔术它更多的就是，尤其你现在能学到的技术，更多的它是处于一个安全环境，在比赛规则的比赛场地下，它可以比较有效的制服击倒对手的方法。你看我讲一个有意思的故事啊，我们原来北京中医学校，就北京中医药大学，比我第一届还是两届吧，然后有一个台湾同学叫石明三，我们叫石大师，他其实跟我年龄差不多，原来呢他在台湾的时候，是国军的空降兵的特种部队，很厉害的，而且他上高中的时候就是全国武术冠军，散打直接打比赛的那种啊，就是人很帅，唱歌也唱得特别好。他高中是蔡依林的同学，我就经常取消他去卡拉 OK 唱歌，唱得特别好，不输这个一线明星的，这是真的，确实是多才多艺。他武术比较好嘛，老有同学老想跟他切磋。当时我们有另一个同学吧，朋友，就是那时候对巴西柔术特别痴迷，然后就说我就是跟这个石同学，就是我们来切磋一下吧。他就上来就直接就跟那个想象自己是这种职业运动员啊，上来就直接就摔抱嘛，就是直接就跪地上了，跪地上就要抱这个石明三腿，然后你下一步就是俩人都躺地上，他就可以锁他了吗？结果那你说这个石明三他是传统武术也练，散打也练，然后你当过兵，他一看这个就直接一个弓步，我们另外那同学就直接一头鼻子就磕他膝盖上了，直接就昏过去了，鼻子血就流出血来了。所以这个实际情况呢是这样，就是我推荐大家学巴西柔术呢，更多的就是让你有一个立体观念。第一个，它这种训练呢可以很好的增强体质，同时它是让你有一个立体的一个距离判断。还有就是你在极限情况，就是比如你面对你很难战胜的情况，或者是甚至是他已经把你制服到地面上了，你可以在这种极限条件下，趁他不注意的时候，争取有一个逃跑的机会，并不是说你就完全靠巴西柔术你就能反败为胜了。但是从训练角度来说，他的培训体系是不错的。你如果是有机会正规的去学一下巴西柔术，还是很好的。但是千万不要说把它作为跟别人起冲突的时候首选的一个对敌方式。第一个，他的很多攻击制服的方法非常危险，就弄不好你可能是要出人命的。另一方面呢，就是别人一旦知道你是会巴西柔术，他的这个警戒级别是不一样的。就是你一上来本来是俩人对面冲突，这我要薅你领子，你直接趴地上了，然后奔我腿来，这个时候对面如果是真的是练过的话，就是他会对你下非常狠的手的。所以这是巴西柔术方面。所以可能我建议你如果学巴西柔术的同时，你再学一个地面的一个方式吧，比如学一个菲律宾短棍啊，或者学个边杆啊，或者学个拳击都可以。散打也是不错的，但是散打也是学习曲线就相对高一点，而且也相对更危险一些。这就是本来刚才想一步一步讲啊，就是先有问题问到这儿了，就先讲一下。刚才说到哪儿了？就是说，怎么以这个最小的代价来获得最大的生存权，就是这样，就是更多是要靠脑子，但是你要通过这种训练呢，就是说
你不要说对方冲突，啪给你一拳或者打你一巴掌，人就直接懵了。就是你学打别人之前啊，先要学挨打。但是挨打呢，就是有速成的办法，你可以很快的把这个格斗意识或者说危机情况下的你这个身体激素水平控制好，既不会说直接就尿了，直接就跪那儿，完全人就冻结在那儿没反应了，也不会说一下突然嗜血就上来了，就一定要把对方怎么杀了才行。这两种都是不可取的，就一定是你能够控制自己的激素水平，能够保证一个冷静的思维、冷静的判断，做出最优化、尽量优化的一个选择。这个简单呢，就是不管是在国内还是在国外，其实你就随便找一个拳馆啊，一定是这种拳击俱乐部也好啊，散打俱乐部也好，或者是拳馆也好，巴西柔术馆也好，就是你去找这种正规的机构，然后穿上这种全套的这种护具，然后跟教练也好，跟你的同伴也好，跟你的家人也好，就比如这个咱们说家人是夫妻也好，父子也好，母亲和女儿也好，就是你体格不要差太多，就体格相当吧，或者是稍微有点差距，比如夫妻之间体格有一定的差距，这个都是可以接受的。然后呢，就不要有规则，你规则就是限制一下时间，就比如一开始我们就1分钟。找一个教练，或者是找个朋友，旁边记一下时，两个人就真刀真枪，直接干一下。不是，不要误解啊，就是真的打一架。因为你戴上这个护具之后啊，你不会打伤，所以你就敢放心动手。1分钟呢，基本上是普通人，如果你没有很好的体能训练，你可能你1分钟都不一定能坚持得下来。然后你真正被击打上之后啊，你一开始肯定是各种问题，一下懵了呀，一下这个情绪上来哭了呀，然后一下这个特别激动啊，一下特别愤怒啊，这些都是正常反应啊，不用管，你就先打1分钟，1分钟咱们算一局，然后体力不行了，1分钟到了，休息一会儿，再来第2局，这样你打个半个小时左右就可以了。不要练多，练多了就是也有可能受伤的，就带着护具也是有可能受伤的。一天练半个小时，然后你隔几天身体恢复过来再来。1分钟，1分钟，好多人真的是坚持不了1分钟的。这个实际上过场的就知道了，就是人和人直接对抗的时候。你看这个拳击比赛，正规比赛也不会时间太长，才1回合。你这样你连续打上100场，年轻人啊，就比如说是10几岁的男孩子或者20几岁男孩子，你可能不需要打那么多场，打个10几场，你就能够有感觉了，就能够控制自己的身体，甚至说控制自己的这个内分泌，就是既有这种亢奋、兴奋的这种肌肉膨胀的状态。然后又能保持头脑清醒冷静，这个时候就是所谓的格斗意识。至于你说具体出什么招，我先打哪儿打哪儿，后打哪儿，怎么防守，这个很多时候你到后面训练完，是你的身体会比你的大脑反应的更快的。其次的训练呢，就是说你要忍受一定的这种痛苦，就是这种打架过程当中、冲突过程当中，别人对你有一定的伤害。然后你在这种被伤害的情况下，怎么避免说这种伤害最大化？就是别人一拳来了，我怎么躲一下，或者我怎么防一下？并不是说像游戏里面啊，或者说是这个武侠小说里面说的那样说，我怎么他用一招啊，我用另一招，我就把这个伤害全防住了。没有，现实中没有这样。真正的这种攻防，大多数就是你只要改变一下它的方向角度，或者就轻轻擦一下，他就达不到他想要打的目的，然后效果就没那么好了啊，你就避免很大的损伤，同时就有反击的机会或者逃跑的机会了。
所以这是一个基本的训练。这个训练你有过和没有过，就是完全是判若两人的。有过这种训练的时候，你的遇到突发情况的时候，你的生存几率是大很多的。这个我建议就是，不管是男孩还是女孩，还是说你已经40岁、50岁，大家都可以练一练。就是这真的是，一方面是可以增强体魄，另一方面就是你的对身体的掌握、控制能力会得到提高。这是一个建议吧。然后上次说的这些建议我就不重复了。大家可以感兴趣的可以讲。我今天就是简单介绍2块嘛。第一个就是说站桩，好多人啊，我之前那个站桩就录的不太好嘛，声音也不好，可能就是在看回放就是看的稀里糊涂的。然后我们就是大概讲一下，就站桩的，好多人是上来就先学一个抱球，然后或者是学这个一字桩啊，或者是这种观想烧伤，这种学一个动作让你空手练。擅长长跑的人是否会比擅长爆发性跳跃的人在格斗中坚持的更久？不会。擅长长跑的人通常是没什么用的，就是现实当中就是看爆发力，不是看这个耐久力。因为不管是打群架还是1对1，就是你的爆发性，然后还有你的这种体格是更重要的。不会出现说这种漫画里说什么你这个放风筝战术能起作用啊，现实当中不会出现这种事的。有很多种办法它是可以避免这个。说到哪了啊？一打岔有点忘了啊。比如说到站桩，站桩呢练呢，就是好多人先空手练，实际上空手练是一个属于中间状态的一个阶段。一开始呢，不管是传统武术还是其他的一些格斗技术，它其实可能更多是一个持械的状态，就是我拿一个枪啊，就比如形意拳，这就是一个握枪嘛。然后有的就是拿刀，这个刀的这个姿势，其实这个它更多就是为了实际战斗的时候这种准备。然后包括我们今天讲这个棒铃，其实棒铃呢是古代这个伊朗印度地区它这种训练战士的一种工具，它其实是很有这种科学性的。因为它这个形状包括配重它就形成比较长的这个杠杆，所以你去买这个棒铃，你试一试就知道，它可能看着10磅或者15磅，你如果是哑铃10磅15磅就觉得很轻松，那你要是10磅15磅的这个棒铃，你把动作做漂亮，做的比较流畅，难度还是挺大的。所以大家一开始选棒铃的时候不要选太重的。我们就是今天演示呢，就是拿一个10磅的一个棒铃，很小女士的话可以拿个更小的，比如5磅或者3磅，或者就干脆找家里面这个锤子。我这个锤子是3磅我这锤子是4磅的，4磅的差不多，加上这个锤子把的话，你大概感觉有点像5磅左右的一个棒铃了。女士可以拿这个练。那你说如果说我年龄很大，我体能比较差，手也没力量，那就可以拿一个更简单的，就比如我拿一个矿泉水瓶子或者拿个水杯，就是比较好抓握的都可以，就是不是要靠这个重量。我们就是先讲一下站桩为什么要用这个棒铃来辅助站桩呢？就是因为它是一个配重，有这个配重之后呢，你如果直接空手徒手练站桩，好多人是说找不到感觉，或者说我一站半个小时、1个小时、2个小时，甚至越站越长越好。有的这个国内的老师就是
教你说站桩就是硬站、傻站，时间越长越好。实际不是这样的，它是你要找到身体内部的这个感觉，找到平衡才可以。我们就先讲一下这个棒铃。棒铃就是我们先要握住它的末端，两个手交叠，然后第一个姿势呢就是预备式，让这个前臂和上臂处于90度贴近身体，在中线这里就可以，哪个手在上在下都无所谓，一会儿交换一下就可以了。我们侧面看一下，就是贴近身体，然后这个时候呢，你的两个肘一定是夹紧肋骨。这个有配重之后呢，就是我们站桩里面讲的含胸拔背，然后沉肩坠肘，你就很容易体会到了。因为这里有一个配重嘛，你要保持这个姿势，它就必然是要在内部达到一个相对的平衡的。然后我们下肢呢，可以是完全伸直，也可以是稍微的弯曲一点，但是要注意两个脚呢，一定是内侧平行的，然后让我们这个脚部的重心呢，在大脚趾、小脚趾和脚跟之间有一个抓地的感觉。然后你可以试着让我们移动重心，移动往前，移动往后，然后让这个脚下面这个感觉是平均分配在这个脚掌上的。这个时候，保持这个姿势，不要低头，也是眼睛平视或略高视。重点感受一下两个肘夹紧，然后肩胛骨向脊柱贴近，然后同时下坠的这个感觉。然后骨盆呢也是一个保持中立位，膝盖不要挺直，膝盖略微有一点点弯，不需要弯太多。保持这个姿势，一开始在30秒到1分钟就可以了，不需要太长。这是第一个预备式。之后我们第二个姿势很简单，保持这个高度不变，然后把手往前推，两个手伸直。我看一下侧面，大家好像举着这个火炬一样。同样也是这个姿势，我们静态拉伸站桩，保持30秒到1分钟。这个时候你正确的感觉应该就是觉得后背是绷紧的。我就不演示那么长时间了，我看已经快1个小时了。把姿势就跟大家讲一讲，然后回去可以自己练，或者我以后再专门练一个这种代练的版本的视频。然后30秒到1分钟之后再收回来，两个肘夹紧肋骨，然后肩胛骨往脊柱靠近，往下沉坠。因为它有一个棒铃在你手上嘛，所以等于你的重心是你的身体和棒铃之间。这个时候你对脚的这个重心的控制就会更明显一点，然后可以左右找一找感觉。然后就是这个第一组就是这前后两个姿势交换。第二个预备式呢，就是把手臂移到一侧，但是肘还是要继续夹紧啊。这个时候因为有棒铃在手上做配重嘛，所以你的重心必然是落在这一边的，就是我的这只脚右脚上面。然后停也是30秒到1分钟，然后我们可以再移动到另一侧，这时候你的重心就会自然移动到另一只脚上，保持身体的稳定。
也是30秒到1分钟。就是这4个位置，大家可以任意组合，就是一个位置待的觉得有点累了，有点疲劳了，就可以换一个姿势，然后这样组合都可以。这个是一个杠铃的预备式，然后我们可以当做站桩的姿势来练。就是10磅还是挺累的，大家试一试就知道了。这个是基础的，我们再进一步提高呢，就是说我们想让这个身体的肌肉体能得到进一步加强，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杠杆变长，同时做一些日常不太做的动作。就像我们日常的话，还是手臂在身体的前面、下面这个角度做的比较多一点。所以呢，我们可以专门做一做，就是手在肩上，还有在身体的后面做的动作，可以让我们后背、肩颈可以得到放松，可以把前侧的筋膜做一下拉伸。这种拉伸呢，都是静态拉伸，但是呢，它是一个等长收缩，和这个压腿啊这种拉筋是不一样的。但是它的对这种肌肉的激活，对它的整个筋膜的一个锻炼效果是非常好的。我们再讲第2组啊，第2组呢就是第一步呢，先从我们的中线，然后把2个手放到头后，让这个绳子露出来，把这个掰一下。就是这个一定是保证是中线啊！我看网上有的视频是变成这样，就我还做不出来那个动作，就是把自己脸挡住了，那个就第一个不好看，第2个就容易让自己受伤，所以就是在正中线。然后我们可以大家看一下背面，就这个姿势呢，就是可以很好的把我们2个肩胛、颈椎、富贵包这个区域得到一个很好的放松。这是第一步，也是30秒到1分钟，然后保持骨盆的一个中立位。然后第2步呢，把手伸直，举过头顶，好像举火炬一样。我往后一点啊，举火炬一样，就是举过头顶，也是30秒到1分钟。然后再回到这个位置，这是上边和后边的一个训练。第3组呢，就是我们单手一个侧举，这个是不需要伸得太直的，也是一样的，就是有这样呢，就是我的重心一定是落在同侧的脚上，同时我的身体要为了保持平衡，它会有一定的拮抗。大家做的时候尽量保证这个杠铃是稳定的，然后疲劳之后换另一边。做的时候保持正常的自然呼吸，然后身体尽量放松就可以了，不要憋气。这个就是3组动作，3组的杠铃基础的预备式，同时也是可以当做我们一个站桩的桩功来训练。不用太重啊，就是真的就是没练过的朋友，你找一个5磅或者10磅，或者说我就拿一个锤子，这个也是有很好的锻炼效果的。就是不是说我就一定要弄特别重的，弄特别重，如果你控制不好，就非常容易让自己受伤，或者打在自己身上啊，这个都是比较危险的。练了10分钟还是有点出汗，那我们就来点轻松一点的。轻松一点的就是像刚才说，我们说有个这个以前一个18岁的小伙子学了一个暑假，到学校第1个月就把人打休克了。就是人的这种打击能力和抗打击能力就是这样。真正的冲突的时候，其实和比赛、拳击比赛或者散打比赛这种回合制的两边水平差不多的时候不一样的。那个时候就可能你来我往，会打的时间比较长。但实际冲突当中，往往就是1下2下，你再多的出手机会就没了。就是
有防备的和没防备的就完全不一样，就可能就是真的是，一下两下就出结果了，就跟我上次讲那个我去买早点那个嘛，就真的就是一拳一脚的事儿，就起不来了，很多时候都是这样的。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有一些社会新闻，比如说那时候看这个昆山龙哥，还有哈尔滨有一个公交司机，就跟这个乘客一个女士起冲突，然后俩人就骂起来了。骂起来之后，那个女乘客呢，就是给了一巴掌，当然有视频嘛，就看着动作幅度也不大，直接这个司机就脑出血，然后就去世了。这种就是用巴掌掌根这块的这个攻击力，它是可以非常大的，所以大家能避免就尽量避免，就是不是说一定要把对方打死，这个真的是没必要。我们更多的就是能把对方制服，或者说我们找到一个逃跑生存求生的一个机会就可以了。保证自己的安全是第一位的，不是说要把对方制服，把对方致死。我记得那时候跟北京有人交流的时候，我真的是就挺害怕的。那个当时有一个退伍军人转行的，做我们这个中医的一位先生吧，他去教别人站桩，教别人去练的都是你去观想，想着我要把这个墙打破，我要把对面这个人打死。就是我觉得就这种想法去练的话，就是要不然就把别人打死，要不然就把自己打死吧。就是大家还是尽量正能量一点，就是我们还是自身安全是第一位，就是也不是说要置对方于死地，这样比较好。因为你如果是抱着那种扭曲的心态你去练，练到最后你无意识中做出的行为，就可能就非常危险，会伤害到身边的人的。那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呢，大家就当做一个游戏来做，我就不把那个后续的东西教出来了。就是大家知道这么练呢，这个功法叫手托羁绊嘛。那我们从运动康复上来说，它是一个左右对称，两个手协调，然后手脚配合，可以通过这种手脚肩胯互错来锻炼肩胯的一个联动。通过肩胯的联动，可以让脊柱得到一个活动，所以它对这个脊柱，还有对我们肩胯的训练，对我们的协调能力、平衡能力，都是有很好的效果的。从这个武术上来讲呢，它就是一个简化的一个摆拳。你练熟之后呢，就是你会条件反射，你随便打出一拳，就是会是有全身的这个力量，能够到达这个手的末端。大家可以想一下啊，我们这个拳头，江景安您好，今天就是给你做的直播啊，大家可以想一下，就是我们这个拳头，不管男士、女士，小孩也好，我们说大概都是差不了太多的。如果说我们从手腕这儿切下来，这个手掌拿到秤上，大概也就是1斤多、2斤，就是这样。那大家想一想，你如果是拿个塑料袋装个1斤的排骨，就是有骨头有肉的这种长度呢，就是我们手臂的这个长度，然后你拿去抡，打到身上会不会疼？能不能把人打伤？肯定是能打伤的，对吧？那我们这个手臂，我们这个拳头，理论上也是可以的，因为很多会武术的人、练拳击的人、练泰拳的人，我们都能看到他们都是可以把人打伤的。那为什么普通人不会把别人打伤，然后打在别人身上就好像没什么效果一样的？就很多时候是我们不会用我们这个拳，不会用我们这个身体，就是你的力量更多的是耗散在自己的关节，耗散在自己的这个身体和肌肉上面，真正打出去的力量没有那么多。所以它是传统武术是通过一种特殊的训练，让你形成一个肌肉记忆，让你的神经支配把这些不需要的这种抑制、不需要的这种拮抗减掉，
然后他就可以把更多的力量发挥出来。动作是非常简单的。那顺便就提一句啊，这个动作呢，它为什么叫手托羁绊呢？就是它从玄学上，如果你是这种被附身的状态，或者是身上有东西的话，你练这个动作练到一定程度，就是可以把这些排除掉。不是寸拳啊，寸拳其实比这个简单，但是比较危险，我们就不在视频里教了。那个容易把别人打伤的。这个呢，就是更多是能够制服，虽然可能会把对方打休克呀，但是一般你不是照着要害打，不会打死人。所以我们就学安全一点的东西。第一步呢，就是我们还是从健身的角度讲啊，就不是从要把别人打死的角度讲。所以我们就是要握一个空拳啊，空拳，这空拳啊，不是握实拳。你如果握实拳，好多人是不会握拳的，好多人握拳没练过、没打过的人，他直接打，他直接握实拳，好多人是把自己的手打伤的。我在国内北京的时候治过一个名字就不说了吧，也是一个公司老总。碰上这个生意上不开心的事儿，一生气，手对着自己公司这个墙上来了一拳，自己掌骨骨折了。很多是这样，没伤别人，自己先伤了。就是你要学会正确的握拳。这儿我就不教了啊，就感兴趣的话，找这种专业教打拳的人去学好了。然后我们就学养生的方法，握一个空拳，然后让前臂和上臂大概是45度到60度的角度，然后让这个前臂和水平面大概是45度到60度之间的距离。这个角度啊，大家找一个自己舒服的角度就可以了，不是说一个定死的。每个人的这个手臂的比例啊不太一样，你找到一个舒服的姿势就可以，舒服的角度，我们摆出这个角度，然后在我们这个两个肩膀之间，然后头太阳穴吧，还有这个是肋骨之间这个区间里面画一个圆弧，这是一个摆拳啊。我做的慢一点行。要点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前臂和上臂的这个角度，前臂和水平面的这个角度是不变的。所以你一开始练呢，可以用我这个拳做目标来画圈，也可以用我这个肘做目标来画圈，只要保证这个手臂的这个形态不变就可以了。同时躯干不要跟着动。这个很简单啊，就是画一个圆圈，也不用说那么远，这是算是椭圆形吧，一个弧线。然后再换另一只手。动作非常简单，然后我们要让它左右平衡嘛，所以就是两个手交替。左右一起画圈，就是刚才我说的就是左右一起啊，这个交替嘛。这是手的动作，然后脚的动作呢，我往后退一点啊。脚的动作大家注意，这个脚呢要稍微有一点外八字，这个就不是两脚平行了。然后它大概就是一个原地踏步，不需要走，不需要抬太高，就是原地踏步就可以了。然后再加上手的动作，稍微加快点速度。
就是做完是比较舒服的一个动作。简单就是这个动作，要领呢也不是很多，但是你没练过，可能一开始上手会觉得手忙脚乱。大家练的时候就是先练单手，然后单手练熟了练双手，双手练熟了，然后再加上脚就可以了，一步一步来。不是说第一天我们就要直接做到这个手脚能够配合好的。当你手脚能够配合好，左右能够做得很协调的时候，你的这个力线，身体的力线就是一个比较顺滑的状态。你这个出拳的时候，就可以把更多的力量能够传达到手的末端。啊，就是就当跳舞就可以了。啊，这个动作其实减肥的效果很好啊。这个感兴趣的女士可以试一下。如果要减肥的话，你可能每次需要时间长一点，然后减脂的话可能要40分钟以上。比跑步效果好。这个我们节奏可以快一点，但是有一些注意事项，就是可以往前走，就是一边打一边往前走，可以转弯，可以转身，但是呢，不要往后退。往后退的话，自己就容易受伤，还有一些别的问题。就是练的时候可以原地，可以往前，可以左右转向，但是不要往后。就是手托羁绊。简单讲一讲，这是乳山的秦文清秦老师那里学来的，他的这个功法我受益非常多。国内的朋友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去找秦老师学，他应该现在还有在教学，但是我看他的公众号好像是打法不太教了，就是容易出事嘛。国内的环境就是这样，就是主要教养生为主吧。动作就是这些。大家练呢，就是我觉得不要时间太短。一开始你体力不行的话，没办法，那你可以先做个1分钟、2分钟。但是动作没问题了，可以熟练的做到这个手脚配合，然后左右对称，不会说这个做起来越做越别扭，那你就可以时间的慢慢拉长。我觉得普通人的话，你如果是以这个动作为主锻炼呢，可以做10分钟、15分钟，这样就可以。然后慢慢的你会觉得越做越舒服，这就达到目的了。这个动作对肩膀啊、对胯、对腰、颈椎，然后对我们的胸椎都是有很好的保健作用的。然后练多之后，对你打拳啊，对你防身自卫也是有帮助的。所以你如果是已经有一定年龄了，比如40岁、50岁以前都没有运动的话，不用担心，是可以练出来的，但是不要贪多，不要说，我看别人打这个108式的太极拳很好啊，或者说我看那个打八极拳很威风啊，那个可能难度都是非常大的。就是我们先从很基础的开始练。我原来不是讲过，我是小的时候是有点这个强迫症的倾向嘛。我那时候是怎么锻炼？就是老师家长说你得跑步呀，那我就每天不跑不舒服，就是早上起来特别早就起来就去楼下，当然我们这个外边小区里面就开始跑，然后上课的时候就课间休息10分钟嘛，你这都还得跑到楼下。我们操场当时是400米一圈嘛，得跑2圈800米，跑完了回来上个厕所，正好下一堂课上课，就到这种程度。那个后来就是你受这个武侠小说啊，受这个日本的漫画这个影响，就是那时候看七龙珠嘛，七龙珠那个小悟空、小林他们跟龟仙人岛上那些特训嘛，你就跟着模仿啊。我当时就是挺傻的，当时我上下学就是真的是书包里放一块巨大的一个石头，书包里没放书，就放一个巨大的石头，然后背着，然后还这种鸭子步，就是蹲着走嘛，走到学校，然后下学的时候也是，还拉着我同学一块儿。后来练着练着，觉得这个确实是有进步，然后就变强迫症了，就是那时候就是每天
100个卧推，100个俯卧撑，100个仰卧起坐，就是必须做完，不做完浑身难受，就这种状态。所以锻炼的时候，并不是说我一定要去健身房。你当然，我国内的时候，我也经常去，那时候年轻的时候经常去健身房，当然都是那个健身房老板送的卡。我这个有强迫症啊，所以健身房老板都不太欢迎我。我那真的是天天去，而且有时候一天去2、3次，后来弄得特别熟。他们那个当时我们家附近好几个健身房，我这个开门的时候办的卡，然后办到他们这个倒闭了，我这基本上都是天天去。所以健身房就不喜欢我们这样的客户，就喜欢那种办完卡去1礼拜，然后再也不去了，这种他们才能赚钱呢。然后锻炼呢，就是持之以恒，并不是说我要突击式的练一下。我记得看前2年有个新闻，美国有一个报社的记者吧，一个女记者，她就到了40多岁，想改变这个人生的健康状况，好像是体检出现这个报警了吧。然后怎么锻炼呢？她又工作又忙，然后得出差，没时间锻炼。我想说，那我就从俯卧撑开始，然后就是每天做10个俯卧撑。一开始1个都做不了，后来就慢慢能做1个标准的了，然后慢慢能做10个了，然后坚持了1年，这个身体状况就发生很大的变化了。所以锻炼呢，就是持之以恒，你找一个你自己能够坚持、自己感兴趣、能够每天做下来的一个运动就可以了。而且从我们这个运动康复的角度来说啊，就是最好是你每过10年，你去尝试一下你以前没尝试过的运动。这样呢，你的不同的运动神经元、你的大脑、你的神经还有你的肌肉可以得到不同的刺激。反而是长期你只做一个固定的运动，那对自己太狠了。当时不觉得，当时就觉得闲着没事干，不用那么狠，就是真的你找一个运动，然后每天我说我先从每天能做1个俯卧撑，然后你能坚持1个月，这就是一个很大的成就了。就是最怕的就是开始的第一步，然后你要一开始第一步就弄得特别难，你就很难坚持下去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杠铃是很好的运动，它比这个传统的哑铃啊，还有健身房这些器械有很多的优势。第一个呢，你不用太对这个场地要求太高，然后也不用花时间，你在办公室也好，在自己家里也好，睡觉前做几下，早上起来做几下，有个5分钟、10分钟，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练得到的。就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站桩这几个动作，就练得已经很全面了。以后有时间我可以再讲一讲这个下肢怎么用杠铃来练，还有暴力蹲啊，还有这种这叫什么旗帜式啊，这个动作都是可以练到下肢很好的锻炼的。而且它是一个配重的一个离心运动嘛，所以它的这种发力方式，你增长的肌肉，就算你很久不练，它也可以维持得很好，和这种很多这种杠铃啊，还有哑铃，它这种向心的这种训练是不一样的。今天就先讲到这么多吧，还有什么问题吗？功夫就是时间嘛，就是你找一个自己能够坚持的，然后每天坚持去做，开始就可以了。然后你1个月以后3个月以后，你再回过来看，你就会得到一个正向的反馈。有正向的反馈，你就有坚持下去的动力。感谢大家的支持啊！那今天我们就先结束了，好，再见。